日本人最爱的解压方式就是泡温泉，而比较独特的就是鹿儿岛的沙子温泉了。众所周知，日本处于地壳板块的交界处，是一个灾难频发的国家，火山口众多，著名的旅游景点富士山就是日本的活火山。也正因如此，让日本拥有许多优质的温泉，众多的温泉圣地也让日本成了温泉之乡。泡温泉就是日本人最佳的解压方式，而日本的九州岛更是日本人公认的温泉之最。九州的鹿儿岛近日产生了新网红，在温泉浴上进行创新，演变出了沙子温泉浴，把人活埋在沙子下，只留出一个头，却让无数旅人流连忘返，连连称赞。原来这个沙子温泉是让人躺在沙滩上，由工作人员把沙子平铺在身上，只露出一个头，而由此得名的。沙子也不是普通的沙子，而是由温泉水泡过并且加温而成的。躺在沙子中间，感受着温热的沙子覆盖在身体上，好像有一双手在温柔的抚摸。而沙子自带的温度大概有80度左右，压力和高温会让人出汗，同时却也会让人感到舒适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先到这里了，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记得关注订阅哦。